你最喜欢听别人夸你什么？夸我帅啊，温文尔雅，落落大方，然后长得好看。我觉得还是这个好一些吧，就是这个像仪仗队，但我没有那么爱喝奶茶。反正每次点它都在喝。求你们停止！我叫过自己陈小兔吗？没有啊，你不觉得我现在很直吗？不会。哎呦。上会火，就会火。会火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星旭，我是张静怡。开始之前呢，就是有一个隐藏任务的，然后就在采访过程中，就是两位要完成这两个任务，就是不能给对方看。哦。现在呢，有一个热身环节，就是叫定时炸弹。开始。你问完问题。吃了啥？啊，我中午吃了啥呀？我中午还没吃饭。你早上吃的什么？我早上吃了鸡蛋跟豆浆。你最喜欢听别人夸你什么？夸我帅。哎呀，我再想一想。哎呀，锁了，没事，锁了没关系。我大概记住时间了。你知道为什么一个狐狸不能站起来走路吗？给我，因为它狡猾。哎呦，你上次跑步，跑了多少步？我没跑步。最近有没有健身？有，昨天打了羽毛球，前天打了羽毛球。你有多少根头发？天上有多少颗星星，我就有多少根头发。怎么感觉它要炸了？你害怕吗？不怕。等会儿，你一会儿想吃什么？这个算谁的？我已经问出来了。但我还没接。我没算好时间，我失误了。首先互相介绍一下彼此以及在剧中的角色。他叫陈星旭，在《一见倾心》里面饰演谭玄灵。他叫张静怡，然后在《一见倾心》里面饰演穆婉清。两位就是接力介绍一下《一见倾心》。这是一部看了会很开心的电视剧，不仅开心，也会笑中带泪吧。两位在剧中饰演的角色是一个怎样的人物形象？我觉得穆婉清是一个敢爱敢恨，然后对待感情她可能是比较主动的那一方。谭玄灵呢，其实很有野心的一个人，然后他想要得到的很多，也很大。不管刚开始是怎么遇见的穆婉清，其实慢慢对他的变化还是很多的。最后第三个就是一定要看这部剧的理由。帅哥美女多，我觉得热血甜蜜。梦回上海。两位在合作《一见倾心》之前是互相认识的吗？不认识。那接触下来呢，有没有觉得就是对方的外形跟性格上面有什么反差呢？就看起来长得挺严肃，其实不太严肃，就还挺好笑的。我第一次见他，其实就觉得他不太爱说话，很内向，但其实性格还是很开朗。我想用3个词形容一下对方。长得高，话多，再想一想，好好想一想。演戏厉害。温文尔雅，落落大方，然后长得好看。互相爆料。他好像很怕虫，是不是？对。特别怕虫。记得他特别爱喝奶茶吧？哪次我点奶茶你没喝过？但我没有那么爱喝奶茶。反正每次点他都在喝。公老师就是这一次的角色也是军方嘛？你觉得跟之前那些军方题材或者军事题材有什么不一样的体验？之前号手的时候是我们火箭军嘛，只要一出场，他的那个军人的形象就非常的立在那儿。我觉得谭玄灵他是一个比较野性、潇洒，他不太拘泥于小节。有很多网友都评价了一下你的军装造型，找到了一条，你念一下。这不就是民国小说里走出来的霸道却又专一的军阀少帅，有颜有身段，绝子。你评价一下他的军装造型。非常之帅，不就是民国小说里走出来的霸道却又专一的军阀少帅？现学现卖。因为后面还有几张照是可以自己排个序嘛，最喜欢自己的哪个造型？我觉得还是这个好一些吧，就是这个像仪仗队。这句话我好像在哪听到过。婉清小姐，今天怎么穿着睡衣就出来了？那也比某些人穿的跟仪仗队一样强。但我觉得这个就弄出来还挺好看的。我觉得还是军装好看，就是这两个军装都很好看。你微博经常会发一些图，也是发图之前会修一下图。不会，对。那你平时一般就是有没有给自己设计，比如说1个星期发1组？没有，我因为一般都是发9张，然后我是凑到了9张，我就一次性发出来。兴趣就是你小时候从来不修图嘛？
啊。不会修，就是修完还不如不修。很正常，我觉得就是不修是因为我是不会，我要是会，我肯定也修啊。那就是你在就是微博里面有发一些健身房的啊。网上说健身房无战场，然后你自己怎么看这个说法？其实我觉得没什么可比，就是健身是你自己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状态，不是跟别人去比。所以在健身房会比较害怕遇到你哪一类的人？就练完不擦凳子的，这是最怕的。那你在健身房会欣赏自己的身材吗？会啊。很多男生他们洗完澡都会。啊，也会啊。对对，因为你不知道，你不看一下，你不知道自己哪儿会有问题啊。没有，就最近有打羽毛球什么的。就是偶尔觉得出汗挺舒服的，就是夏天的时候。但是我看到粉丝有考古你一些古早的视频，比如说一些就是高中的时候搞怪的那种。然后你现在有什么想对那些考古的？求你们停止！新剧有看过他高中走势？不要放。哎，我没有看过。很可爱的，挺可爱的，挺可爱的。我们都干过这种事儿，你都干过这种事儿，学校的时候，就是你们有没有一些就是比较想删除的以前的一些无聊，就是好像还有一些电台主持人。哦，那个是以前学校有那种校园新闻，什么栏目是吧？对对对，而且主持。9月7号下午第6、7节课，我校初中部召开了初3年级学生大会。因为你现在也在搞，就是微博也会发一些电台的视频。哦，对。就是可能突发奇想，可能最近看到这个椅子啊，就说是这个椅子，就是这个很随机。就是刚刚看了静茹的黑历史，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陈老师的贝贝家？没有。怎么样？那个时候没什么变化吧？这个真的有用吗？你问这个问题问的，你不觉得我现在很直吗？你觉得看起来很正直？必须。给你点评一下幼师的陈星旭。看起来就很像会去当兵的人。是的。非常的板正。大家就网友都说陈星旭是证明了贝贝家是真的有用的，所以你觉得自己就是这么板直，是因为贝贝家广告牌？没，那个太小了。我觉得小的时候，其实家里人也会要求吧，也会要求要坐直啊，或者怎么样啊。然后就是星旭，你就年初的时候有跟粉丝列3个目标，演2个挑战自己的坚持健身，还有一个就是每个月分享一个摄影作品，这些都。正在做，对。那如果说没有达成的话，你会有没有一些负担？没有达成就没有达成呗。大家已经习惯了，反正就是尽量吧，我尽量做。当时为什么会想到每个月坚持发摄影？我是本身很喜欢摄影，他也知道我在现场也会拿相机去拍一些觉得好看的东西啊，然后看到一些花花草草啊这些瞬间啊，我都想给它记录下来。粉丝发现你的就是在拍戏过程中很容易耳朵红。它是生理反应，有些人是脸红，我是耳朵红，就是一热呀或者。我知道，我能感觉得到，但没办法控制的。那会在什么情况下就是会更加容易？比如说有些时候是拍到一些比较……不会，那个不会，跟心理没关系，是跟生理，比如说热啊或者冷啊都有可能。然后呢，就是2位有看过《晋江文学》吗？没有，我没看过，但我知道，因为你会有很多题材，比如说女追男，然后连下恋，然后先婚后爱、欢喜冤家这类型的各种 CP，然后你们2个会比较偏好哪些类型的 CP？那还是欢喜冤家吧，如果这几个中。我觉得也是，欢喜冤家会好笑一点啊。就挺欢喜冤家的，对，就是前期都可能在吵架。对对。你想？我先说啊，对牛弹琴。对。弹，琴就是轻嘛，是不是？我想不到。没关系，你就用我这个就好了。对牛弹琴。然后呢，就是新剧你在微博里叫自己陈小兔。我叫过自己陈小兔吗？没有啊，我为什么会叫自己陈小兔啊？没有，绝对不可能，真的不可能，肯定不是我叫的。那平时静怡是怎么称呼的？就陈星旭或者陈老师。我叫他吗？哎，就是正常，对，很熟嘛，然后我们接下来有一个游戏环节，你俩的默契。天鹅。一个字。鹅。我，谭轩林，7个字，过是吧？什么词啊？
嗨，三个字。嗯，小学生，贝贝家，自行车，猴子捞月。三个字。那个挖掘机，肌肉，健身房，三个字，跑那个马拉松，还有3张，没过2个要讲了。这已经很厉害了，我觉得，是不是？惩罚就是对视30秒，然后不能笑。嗯。已经开始了吗？没来。天哪，我看到你眼珠没动。我隐形眼镜都快掉出来了，哎，我还以为会很难。不会，这个不会，对于我们来说很难。拍戏的专业素养。哎，对，那所以你们俩为了隐藏任务完成。这很太难。你的是什么？让你的耳朵红。那这个就是你除非把。那我输了。那我没法弄，因为我最开始我为什么看那个 ID 看那么久，我就想那个，但是我觉得刚开始也不太好弄。你俩的惩罚就是一起为就是这一次采访有一个微博文案。微博文案，你想一个点，我想一个点。哦，我知道。你来。这是一场人类高质量男性和人类高质量女性的碰撞，怎么样？带你梦回上海滩，叱咤风云。真是土豆酱。然后我们最后以特别的方式给这一次